你看这棵树，哎，都出2个好料了。这根哈，咱都不咔哧了，就开个盲盒看看。你看，你看你，够呛，够呛，我也说够呛。你俩太打击我信心，你俩挺黄的。你看看，看看，你开盲盒开正了啊，还得谁俩呢？开销，开开，我这都成砍刀了，我这一瞅，这不砍是真不下来，真下不来呀。真得磨了，我这一瞅。老说刀不快，俺们嘎手可挺快。看着哎呀妈，慢点，就这2下子，他不让我砍，你说让我砍，我能嘎手吗？就赖你这个事儿啊！看看这棵树的木料，来看看来，怎么样？长个，好几个呀。通不通透？是不是嘎嘎的？哎呀，这做出这个小手串，这个哈，我的最透。这个好，那个一会儿这仨都给你，不用哪个好，都是你。这棵树已经整10来个了啊，咱们继续下一棵树，不干了，回家了。不就仨吗？那些在那儿呢。今天高兴了，我这还有，必须回家。那不干了，说啥都不能干了。那你回去吧。啊，我先走啊，我先走，早点。那我先走。